欢迎收看第108期武器大讲堂。目前的现代化战争中，步兵的作用越来越重要。在城市的复杂环境下，步兵能够做了很好的渗入，而伴随着步兵的增强，装备也越来越优秀。比如今天的主角德国美洲狮步兵战车就是比较出色的一款武器。德国美洲狮步兵战车是德国最先进的履带式步兵战车，除了使用大口径的机关炮之外，还针对空运以及实用性设计了模块化的车身。今天老白跟你好好的探索一下这款最强的步兵战车之一——德国美洲狮步兵战车，是在2005年的时候研制的，从2009年开始已经陆续交付德国军方1000辆以上。这款步兵车的地位属于什么地位呢？大家都知道，德国的豹二坦克版美洲狮步兵车，因为做了模块化的设计以及先进的配备，可以作为基础的车型，通过简单的改装成为各种各样的车型。当然，包括加装120毫米口径迫击炮系统之后，其整体的威力与性能完全有希望达到豹二主战坦克的水平。美洲狮步兵战车整体设计布局比较中规中矩，在这款步兵车的前方左侧为驾驶舱，前方右侧为动力装置，中间是并排而坐的车长和炮长。并且还为每名成员都配备了观察设备。德国的美洲狮步兵车的态势感知能力比目前的所有现役车辆都要优秀。除了车辆的驾驶部分之外，在车子的后部载员舱中可载运8名全副武装的士兵，通过车子后部的电控跳板上下车。而这个载员舱的设计非常的科幻，简直就是科幻电影的感觉，有没有？在外部的防御方面，美洲狮由于采用了模块化的设计，所以可以根据需要选择3种级别的防护。这3种级别的防护时，整车的重量分别为29.4吨、31.45吨和43吨。在29.4吨时，为一级基本防护型。战车底部可防爆破片地雷，底部能防攻顶式炮弹的攻击，而整个战车能全面防护14.5毫米口径动能弹药和 RPG 火箭弹药的打击。而下一级别就是 A 级防护， A 级防护比一级基础防护具有更强的防护能力。在这个防护模式下，战车可以防御14.5毫米口径机枪弹药和炮弹碎片的攻击，前面和侧面可承受30毫米口径炮弹的打击。 A 级防护情况下，美洲狮战斗权重为31.45吨，而最高级别的就是 C 级防护了。 A 级防护是空运的时候的防护模式，一级防护是基本的防护，而 C 级防护就是战斗型的防护了。所以在这个模式下，车体和炮塔部位都安装有高性能附加装甲模块，因此 C 级装甲防护的美洲狮步兵车战斗权重会增加到43吨。这些附加装甲模块采用了铰链安装，可在铁路运输时翻到上面去。在这种级别的防护情况下，美洲狮可以抵御反坦克导弹和威力更大的地雷的攻击。而武器的配备主要是在炮塔上，美洲狮在车体的中部安装了遥控炮塔，采用遥控炮塔可以大大的减少不必要的结构，还缩小了尺寸。与其说是炮塔，不如说是武器站。这款武器站可以360度旋转。德国的工程师还在这款武器站上安装了新型的毛瑟 MK32式30毫米口径双路供弹自动炮和 MG4 5.56毫米口径的同轴机枪，而 MK30 的射界为往下10度和往上45度，它的射速为每分钟700发，射程达到了3000米。这款火炮主要发射厄利肯公司研制的30毫米口径尾翼稳定月光脱壳穿甲弹。这款穿甲弹跟老美的还不一样，没有安装平釉弹芯，所以对于车内人员的保护是非常的到位的。当然，弹药的储备也很充足。不过，为了提高安全性，武器站内只储存200发30毫米口径的弹药和500发5.56毫米口径的弹药，而其他的弹药都储存在车体内，并且与成员舱是隔离的。除此之外，还在炮塔的后部安装了46毫米烟幕弹发射器，可谓是进可攻，退可守啊。而动力上，采用了 MTU 公司生产的世界上结构最紧凑、重量最轻的 MT902V10型柴油发动机，能够输出800千瓦的功率，核算下来大约1吨就有25.4千瓦的功率。而车轮的履带由迪尔公司研制，负重总共由10个钢制的负重轮承担，安装在独立悬挂的装置上。这样的设置完全考虑了高度机动性和减少噪声和震动的问题，非常具备复杂环境的适应能力。而其他的高科技设备包括敌友识别系统、指挥控制与通信系统，作为每辆售价高达744万欧元的步兵车来说，配置是相当的高了。而作为为了应对反坦克火箭和地雷而设置的步兵车，能够很好的保护车上的士兵，花好几千万搞一辆高配置的步兵车，这买卖肯定不会亏的。你觉得这样亏还是不亏呢？欢迎在下方留言区讨论。好了，这就是本期的武器大讲堂，更多精彩武器视频欢迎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武器大讲堂获取。我们下期见。欢迎大家在微信里面打开右上角的加号按钮，选择添加朋友，点击最底下的公众号，并输入武器大讲堂，选择第一个大讲堂，点击关注支持我们。欢迎在公众号里面给我们提出宝贵的建议，大家也可以用微信扫一扫二维码进行关注。您的支持和建议是我们改进和努力的方向，在这里谢谢大家了。